你见过比恐龙还可怕的动物吗？你知道人类已知地球上最大的蟒蛇有多恐怖吗？我们都知道，地球已经诞生了约46亿年，而我们人类出现在地球上的时间也才不过短短的几百万年。你知道吗？至今为止，我们所了解的人类文明也仅仅约为6000年。也就是说，6000年前的地球对我们现代人类来说是非常陌生的。不过庆幸的是，人们可以通过地质以及化石去了解几千万年前甚至几亿年前所生存在地球上的生物。据人们通过世界各地找到的化石发现，在人类没有出现之前，地球上曾经出现过很多恐怖的巨型生物。今天这期视频，黑土就找出了曾经出现在地球上的10种最可怕的远古生物，带各位领导一起回到过去，认识一下地球上曾经的那些霸主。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土个霸气鼓励，谢谢。好，第10个，巨型千足虫，也叫巨型马鹿。它们生活在距今大约3亿年，它们可能是有史以来体型最大的陆地节肢动物之一。人们第一次发现这种巨型马鹿的化石是在1926年，当时通过观察发现，这家伙长有750条腿，它们可能还是世界上脚最多的生物。这种巨型马鹿在当时天敌可能不会很多，因为它们浑身布满盔甲，很难被猎杀。通过分析，它们可能会怕见阳光，应该经常生活在一些黑暗的岩石缝中。还有就是这种巨型千足虫，虽然看上去让人头皮发麻，比较瘆人，但实际上这个大家伙在当时应该属于一种温顺的动物，因为它们是杂食性动物，主要以一些植物的叶子为食，一般情况下应该不具备太强的攻击性。好，第9个，邓氏鱼。据科学家分析，邓氏鱼很有可能是地球上第一个百兽之王。这是一种非常可怕的鱼类，它的体长大约在9米，体重更是高达4吨。这种鱼最惊人的就是它的咬合力，它的牙齿就像是一个个锋利的匕首，具有非常强悍的杀伤力。据估计，邓氏鱼一口咬下去的力量可达5吨，它们几乎可以咬碎任何动物的骨骼。更可怕的就是它的口腔构造，邓氏鱼缺少真正的牙齿，但它却拥有2个长条凹凸不平的刃片代替牙齿。这种独特的牙齿构造可以使它拥有极大的咬合力，可以咬断和粉碎任何东西。同时，它还能够在短短的 0.02 秒内迅速地张开大嘴，然后用强大的吸力将猎物吸进嘴里，再将其粉碎，战斗力非常强悍。据估计，在当时的海洋生物里，邓氏鱼是最顶级的掠食者。在当时，它们主要以鲨鱼和盾皮鱼为食，有时候找不到食物的时候，它们甚至会直接猎杀自己的同类，相当残忍。对了，还有就是人们之所以认为邓氏鱼在当时可能是百兽之王的原因，是因为这种鱼生存在距今约 3.6 亿年前的泥盆纪，它的存在要比陆地上第一只恐龙的诞生还要早1亿多年。在这个时期是海洋动物的时代，也可以理解为鱼类的时代，因为此时的陆生动物还没有大规模兴起，海洋动物几乎在称霸着地球，而邓氏鱼在当时则是海洋里最凶猛残暴的食肉动物。它靠着坚硬的盔甲与惊人的咬合力，远远凌驾于其他海洋动物之上，成为当时地球上最顶级的掠食者。好，第8个，巨型捕广翅后，也就它们与我们上面提到的巨型千足虫曾经生活在同一个时期。这种巨型海蝎子的体长可达 2.4 米，它们可能是进化史上体型最大的水生节肢动物。人们从化石中研究发现，这种巨型海蝎子演化非常迅速，它们遍布世界各大洲，并且适应能力极强。好，第7个，旋齿鲨。这是一种嘴巴里长着螺旋状锯齿的恐怖生物，一眼看上去让人不寒而栗。这种生物曾经生存在距今 2.9 亿年前的二叠纪早期。1899年，一位俄罗斯的古生物学家在乌拉尔山脉首次发现旋齿鲨的化石。自打发现这种古生物至今，人们仍没有找到这种生物的完整骨架，因此旋齿鲨对很多生物学家来说仍是一个非常神秘的物种。科学家从发现的化石中估计，旋齿鲨的体长应该可达10米以上。这些螺旋状的牙齿上有锯齿切边，这就意味着它们是肉食性动物。后来古生物学家通过 3D 扫描模拟打印出这种旋齿鲨的骨骼，发现大多数旋齿鲨的牙齿几乎没有太严重的磨损，这表示它们应该主要以一些软体动物为食。然后再依照旋齿鲨的牙齿坚硬程度分析，它们在捕食猎物的时候甚至可以一口直接将猎物切成2段，非常凶猛。不过以上的那些都只是人们的猜测，因为这种旋齿鲨与大多数的已经灭绝的软骨鱼一样，死后整个身体就会瓦解，骨骼很难被完好的保留下来，能留下的只有嘴里的牙齿，所以人们只能通过仅有的旋齿状锯齿来推测模拟这种生物的模样。实际上这组恐怖的牙齿的主人究竟是什么样子，至今仍是一个谜。好，第6个，帝鳄。它是地球上曾经出现过的最大型的鳄鱼之一。这种巨大的鳄鱼生存在距今大约 1.1 亿年前的白垩纪晚期，它们的体长可达13米，最大体重估计超过了10吨，但是它那布满利齿的嘴巴就长达 1.8 米，
一口吞下一个身高1.8米的成年人，毫无压力。不仅如此，这种巨型鳄鱼的嗅觉也相当发达，即便在水中，它们也能够闻到猎物的气味。第二个是一种非常恐怖的鳄鱼，它的口中长有132颗巨大的锥形牙齿，这能够使它们利用强大的下颚轻松压碎其他动物的骨骼，仅此一项就足以使它成为当时地球上最可怕的捕食者。再加上鳄鱼天生就是一种善于伏击的动物，这一点让这个大家伙变得更加可怕。在当时，甚至作为动物界的霸主恐龙，也不得不小心翼翼地防着这种大型鳄鱼的袭击，因为它们经常潜伏在水中。如果一些体型较小的恐龙去河边喝水，就很有可能被帝鳄一口咬住，并将其拖入水中，将猎物淹死、撕碎，非常可怕。好，第5个，苍龙，它是中生代海洋里最凶猛的海洋霸主。苍龙的体长可达17米，体重可以达到16吨以上。它们生活在距今约7000万年前的白垩纪，在这个时期，大陆被海洋分开，地球变得温暖干旱，恐龙在统治着陆地。早期的蛇类、蜜蜂以及许多小型哺乳动物也在这个时期开始出现，而苍龙也是在这个时期逐渐发展成海洋中的霸主。其实苍龙的祖先原本是一种体型很小的蜥蜴，但由于当时生存在陆地上的蜥蜴经常会遭受到恐龙的威胁，所以导致苍龙的祖先不得不重新选择一个相对安全的地方繁衍生息。最终他们选择了海洋。从陆地进入海洋后，整整过了600万年的时间，他们从原本体型较小的蜥蜴逐渐演化成了体长17米的超级巨兽。在苍龙的整个进化过程中，海洋起到了很大的作用。海洋里丰富的食物为苍龙提供了一个绝佳的生存环境，才使得它们逐渐的发展成海洋霸主。在这个过程中，苍龙用了500万年的时间，将海洋中的竞争对手赶尽杀绝，它们逐渐变得庞大且越发凶猛，在当时一度成为了海洋中最顶级的掠食者，非常可怕。好，第4个，巨齿鲨，它是有史以来最大的鲨鱼。巨齿鲨的体长约为20米，体重约有90吨，它很有可能是地球上有史以来最大的掠食者之一。经过科学家推测，巨齿鲨可能是地球上已经发现的咬合力最强的生物。据人们估计，它的咬合力约为20吨左右，其口腔的撕咬力量甚至超过了霸王龙，战斗力非常强悍。这种巨型鲨鱼曾经生活在距今约1500万年前的晚中新世，是当时海洋里的顶级掠食者。科学家从发现的化石中观察到，成年巨齿鲨的一颗牙齿最长就可以达到18厘米，是目前人类已知所有鲨鱼物种中最大的。它的嘴巴张开，直径可以达到3米。像一些小型的鲨鱼，巨齿鲨直接就可以一口将其吞掉。由于其体型巨大，这就意味着它们每天需要吃很多的食物去维持自己的生存。据化石研究表明，巨齿鲨会捕食许多鲸类物种，例如海豚、鲸鱼以及一些鲨鱼等等，这些体型较大的物种作为主要食物来源。虽然它们的体型巨大，但是并不笨重。在捕食猎物的时候，它们可以在短时间内快速游动，然后猛地向猎物发起攻击。通常巨齿鲨可能会先一口咬断猎物的尾部，使猎物丧失游泳能力之后，再慢慢地将猎物吃掉，非常凶猛。好，第3个，风神翼龙，它是人类已知最大的飞行动物。风神翼龙生存在约8400万年前的白垩纪晚期，它的翼展可达11米，体重可达500斤。它们站立在地面时的身高约为5.7米，但是它的脖子就长达2米，体型非常庞大。各位领导可能很难相信，这个家伙可能是霸王龙的天敌，确切点说，应该是小型恐龙的天敌。这种大鸟的新陈代谢很快，需要定期进食，庞大的身躯导致它们需要大量的蛋白质作为能量来维持它们的体能。而在这个时期，小型恐龙可能就成为了风神翼龙的最佳猎食对象。它们虽然是飞行动物，但在捕猎的时候也会降落在陆地上，因为在空中根本没有什么猎物能够满足它们庞大的身体所需要的能量。好，第2个，鱼龙。这种生物被认为是第一批能够猎杀与自己体型相似的猎物的海洋动物之一，也就是说它们的战斗力是相当强悍的。鱼龙的牙齿尖锐，生存在海洋中，性情非常凶猛，它们的体长在10米左右。曾经它也是海洋里最顶级的掠食者。至于它的凶猛程度，黑土先不过多的描述了，在这里主要提一下它生活的地方。你知道吗？我们国家的古生物学家曾经在西藏的珠穆朗玛峰海拔4800米的高山上发现了鱼龙的化石。也就是说，在很久之前，珠穆朗玛峰很有可能是一片汪洋大海。那么问题来了，珠穆朗玛峰都被海洋覆盖了，那地球上还有陆地吗？那如果这里没有被海水覆盖过，那鱼龙的化石又是怎么到了这里呢？难以想象曾经的地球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景象。好，第1个，泰坦巨蟒。泰坦巨蟒是人类已知最大的蛇类，这种大蟒蛇其实就是一种已经灭绝的大型染蛇，它们与现存的亚马逊森蚺是近亲。根据2020年在哥伦比亚的塞雷洪煤矿出土的化石估计，泰坦巨蟒的体长在12到15米左右，其长度几乎与一辆公交车接近，它们的体重更是将近1吨左右，身体最粗的地方甚至可以达到1米，体型要比现存的亚马逊森蚺大很多。
这种大型蟒蛇早在约5800万年前就已经灭绝，灭绝原因可能是因为气候变化所导致的。因为类似于蛇这种冷血动物对环境温度都有极强的需求，一旦气温发生剧烈改变，冷血动物就不能够借用环境的温度来调节自身的体温。像泰坦巨蟒这种大型的蟒蛇，一般都需要在平均气温30到34度的环境下生存，如果稍有偏差，对于它们来说就有可能是致命的。早些年随着气候的不断变化，可能是导致它们最终走向灭绝的根本原因。还有就是这种大型巨蟒是恐龙灭绝后地球上最大的陆地食肉动物，它们曾经称霸地球几百万年，在当时它们的食物主要以鳄鱼跟一些大型鱼类为主。其实除了以上那些人类已知的远古巨型生物，地球上很有可能至今仍然存在一些我们从未知道的神秘生物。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从以上黑土说的那些大型生物中不难看出，有很多可怕的大型生物都是生存在海洋里，而我们人类至今为止对海洋的探索才仅仅为5%。也就是说，仍有95%的海洋深处是我们从未知晓的。我们都清楚，整个地球大约70%的面积都被海洋所覆盖。那些我们未知的海洋深处究竟生存着什么样的生物，我们从未得知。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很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兔点个赞，谢谢。如果地球上所有的氧气在一瞬间全部消失，时长维持5秒钟之后再恢复正常，地球会发生什么样的变化？乍听起来这个问题好像并不严重，因为大多数人都可以憋气超过5秒钟以上。按理说，我们人类应该不会受到太大的影响。那么事实究竟如何？我们真的可以扛得住短短5秒没有氧气的地球吗？如果黑兔告诉各位领导，地球失去氧气的这5秒钟，人类文明可能将会不复存在，你会相信吗？大家好，我是黑兔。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兔个霸气鼓励，谢谢。在氧气消失的第一时间，我们头顶上美丽的蓝天将会消失不见，天上的蓝色会转变成黑色，主要原因就是当太阳光到达地球表面，呈现在我们眼前之前，会通过大气层进行转换。当太阳光到达大气层后，会与大气层中的氧分子及其他多种气体中的杂质相互碰撞。在碰撞的这个过程中，部分强烈的太阳光会被大气层中的粒子相互反射，才形成明亮的天空。如果氧气消失，大气中将失去20%的氧气粒子，这会导致能反弹太阳光的物质减少，而蓝色的天空也会因此变得黑暗。除了天空会变黑，此刻如果身处户外的人或动物将会被太阳紫外线严重的晒伤。氧气消失，我们的臭氧层也将不复存在。臭氧层是由氧分子组成的，臭氧层为地球表面吸收了大部分的有害紫外线的辐射，阻止紫外线到达地球的对流层。氧气消失，我们将会瞬间受到紫外线的强烈辐射，身处户外的人会非常的危险。虽然天空不再明亮，但是完全不会影响到太阳光到达地球的表面。天空变黑并不意味着太阳被遮挡，氧气消失，天空变黑，只是天空中缺少了氧气的粒子的反射，没有反射阳光，也就不会映射出蔚蓝明亮的天空。这时我们看到的天空就类似于月球上面的天空一样，漆黑一片，但是并不会影响到太阳光的照射。除了这些，氧气消失后的一瞬间，地球上所有的混凝土建筑将会轰然倒塌，变成一堆散沙。这其中就包括我们人类所居住的混凝土楼房。氧元素是混凝土结合必不可少的一种粘合剂。如果氧气消失，混凝土将会失去它的刚性，从而土崩瓦解。没有氧气这种粘合剂的加持，混凝土就是一堆灰尘。除了混凝土建筑，随之变成尘埃的还有公路、玻璃、衣服、石头等等，地球上所有包含氧元素的化合物都会随着氧气的消失而分解，大部分都会变成粉尘。氧气消失，世界上所有使用内燃机的机械将会停止运作。我们都知道，火失去氧气是无法燃烧的。氧气消失的一瞬间，所有的汽车将会失去动力，发动机瞬间停止。短短5秒的时间，全世界将会同时出现交通事故。此刻，天上的飞机也会停止工作，向地面坠落。当然，如果氧气只是消失5秒再恢复，开飞机技术好的机长还是有可能避免灾难发生的。其实内燃机停止还不是最可怕的，比飞机坠落更可怕的就是当氧元素消失，金属会自己融合在一起。其实金属这种物质比较特殊，金属处在完全失去氧气的真空环境下，无需借用外部设备去融化金属的交界面，两块金属就会自动焊接在一起。
现在很多工厂的纳米组装车间使用的冷焊机技术就是这种原理。按理说，如果没有氧元素，金属的本质应该是一种见面就融合的物质，就是因为有了氧气的存在，才为金属的表面涂上了一层氧化层，才使金属可以相互隔开。如果氧元素消失，金属表层的氧化层也会随之不见。世界上所有没有经过特殊处理的金属都会融化到一起，比如我们的汽车、埃菲尔铁塔等等由金属焊接而成的大型建筑将会融合倒塌。氧气消失的5秒内，地球上的水会沸腾，海洋和世界上所有的水也会随着氧气的消失变成氢气飞走。水由2种成分组成的，2个氢原子和1个氧原子才结合成水，而氢是最轻的一种元素。如果水失去了氧原子，将会变成氢气飞向天空。地球上的氧元素消失5秒的时间，足够蒸发掉地球上所有的水，也就是说，失去氧气5秒，地球就会变成极度干燥的沙漠。在这短短的5秒之内，失去氧气，地球的地壳也会随之崩塌。地壳中的氧含量高达 45%， 氧气是支撑地面不可缺少的主要成分之一。氧气一旦消失，地面将会向下坍塌，我们将会在瞬间体验到自由落体，随着坍塌的地面被掩埋在地壳里。除了以上那些，想必大部分领导更想了解一下这5秒之内，我们人类会发生什么样的变化。抛开以上的那些原因，如果在氧气消失的这5秒钟憋住气，藏在一个没有氧元素不会坍塌的地方，会怎么样？在氧气消失的头1分钟，首先受到冲击的就是我们的耳朵。这一刻，我们的耳膜会炸裂，丧失听力。氧气瞬间消失，我们将会失去 20% 的空气压力。这就好比把一个人在一瞬间放入到2000米深的海底，这会导致我们的耳膜根本无法承受那种极快的压力转变。耳朵内部与外部的压力会在一瞬间产生极大的落差，耳膜就会当场炸裂，我们就会遭遇到非常强烈的气压伤。这种感觉就类似于我们坐飞机，飞机刚起飞的时候，很多人的耳朵会感到轻微的不适。还有潜水，当下潜到的深度越深，我们的耳朵也会随着压力的转变越来越难受。不过这些冲击对比地球瞬间失去 20% 的空气压力都是极其微小的创伤。当氧气消失的那一刻，我们的耳膜会直接爆炸。除了耳朵，如果氧气消失的这5秒钟憋着气，还会有什么危险？如果说这5秒之内是没有氧气，憋气5秒钟是可以幸存下来的。但是我们今天的视频确切一点说的是氧气，包括氧原子在内的所有氧元素都消失的情况下，氧原子完全消失5秒的时间，也就是把地球上所有含有氧分子的物质中的氧全部抹掉，将会发生什么？毫不夸张地说，这5秒之内，物质世界中的所有东西几乎都会变成粉末，包括我们人类。我们都知道，人体 70% 都是由水组成。氧消失5秒内，人类体内含有大量水的细胞就会像海水那样变成气体，快速的蒸发掉，只剩下一堆碳跟磷和其他一些微量元素。总之，我们地球上大部分的物质都离不开氧这个神奇的元素，没有它，地球上的一切物质可能会不复存在。看完上面那些后，相信各位领导多多少少都了解了氧气消失后的严重程度。那么地球上的氧气在未来究竟有没有可能会消失？万物化作尘埃的那一天到底有没有可能降临？地球诞生了将近46亿年，在这个漫长的过程中，地球究竟经历了多少次磨难？我们人类根本无从得知。其实在地球形成的初期，这个世界上是没有氧气的。初期的地球环境犹如地狱，没有氧气，没有海洋，到处都是熔岩。在这里黑图解释一下，我们都知道没有氧气就不能构成燃烧的条件。岩浆其实并没有发生燃烧，它是属于燃烧之外的另一种发热反应。总之就是当时的地球温度非常的高，时不时的还会有大小不等的陨石撞击地球。陨石在撞击地球的过程中为地球带来了水，经过了长达几亿年的陨石撞击输送，逐渐形成了海洋，地球的温度也开始逐渐下降。这时的地球上空弥漫着大量的甲烷，氧气还没有得到大量的释放。不过即便在没有氧气的环境下，依然诞生出了很多不需要氧气就可以生存的厌氧型细菌生物。它们的生存不需要氧气，反而氧气对它们来说是致命的毒气，一旦被氧气氧化，它们将很难生存下去。我们作为依靠呼吸氧气生存的生物，氧气对我们来说肯定是必不可少的。但是各位领导也不妨可以这样理解一下，氧气其实也在缓慢的腐蚀氧化我们。非常明显的一个例子，就好比古墓中的尸体，只要密封的好，就可以达到尸身不腐的效果。
但是一旦遭到氧气就会立刻变质。之所以活人不会变质，是因为我们每天都在吸收着各种营养，就好比吃饭、喝水，虽然我们也在无时无刻都在被氧气氧化，但是被氧化分解掉的大部分都是我们提前吸收的能量。一旦停止进食，我们体内缺少了可以被氧化的东西，无法补充能量，那氧气就会开始氧化我们的细胞、皮肤内的营养成分。好了，扯得有点远，接着上面继续。地球诞生10几亿年后，也就是距今大约26亿年前，第一个能进行光合作用的生物蓝藻出现在了海洋里。随着时间的流逝，蓝藻在海洋里大肆的蔓延，向空气中输送出大量的氧气。这些氧气对当时地球上的生物是致命的。随着大气中的氧气含量的升高，甲烷急剧的减少，地球上的大部分依靠甲烷生存的厌氧型细菌生物遭到了大规模的灭绝。氧气的出现也使得地球上多数的矿物成分发生了变化。站在当时的角度来看，氧气的出现可能是灾难性的。这次事件就是著名的大氧化事件。正因为有了大氧化事件的出现，才为日后动植物的出现提供了先天性的条件。如果当时蓝藻并没有出现在地球上，如今的地球可能就不会是现在这个样子。随着厌氧型生物的大规模灭绝，地球上逐渐开始衍生出了可以在环境恶劣的氧气下生存的生物，这其中就包括我们人类。有时候仔细想想，人类在整个地球甚至整个宇宙中真的非常渺小。我们自认为是地球上的高等文明，可是反过来想一想，其实地球一个极其微小的动作，人类都有可能灭绝。就比如上面我们所说的，氧元素仅仅消失短短的5秒钟，对人类来说就是毁灭性的灾难。可能有些领导会认为氧元素不可能会消失。这么说吧，地球上的所有物质，只要它有理由出现，那就有理由消失。在地球诞生至今长达46亿年的时间里，人类出现在地球上的时间还不到500万年，而人类科技文明发展的时间对地球来说更是微妙。我们自以为是地球上最高等的生物，但其实我们就像是地上的蚂蚁一样，自己建造一个蚁穴就认为这是全世界。我们自己觉得已经掌握了地球的运行规律，但其实每当灾难来临，人类终究还是无能为力，只能伸着脸接受大自然的巴掌。人类发展的再强大，最高也就能制衡一下人类自己。对地球来说，人类就像是啃食木头的白蚁一样，等到地球感觉到疼的那一天，再去努力挽救，一切就都晚了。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土点个赞，谢谢。你知道吗？在浩瀚的宇宙中，很有可能有着同地球一样的星球存在，上面可能也会有水、有大气，甚至也可能会有生命。从2009年开普勒太空望远镜发射升空至今，它已经观测了大量的行星，其中有不少行星与地球有着相似之处。我们把这些星球称之为类地行星，也就是类似于地球的行星。这些星球上究竟有什么？人类在未来究竟有没有可能实现星际移民？今天黑土找出了目前人类已经发现的最像地球的10个行星，带各位领导一起飞向太空，认识一下这些超级地球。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土个霸气鼓励，谢谢。好，第10个，开普勒 438b， 它于2015年1月6日被人类发现，它的体积与我们的地球差不多，直径比地球长 12%， 它位于天琴座，距离地球大约470光年。据观测发现，在这座星球上，地表有 70% 的可能为岩石组成，而且很有可能存在液态水。开普勒 438b 围绕着一颗名为开普勒438的红矮星运行，这颗红矮星就类似于我们的太阳，为开普勒 438b 的地表带来阳光。但是这颗红矮星的表面温度并没有我们的太阳温度高，它总体的质量都要比太阳的质量低将近100，也就是说这颗星球上的温度跟亮度可能要比地球低很多。开普勒 438b 每35天零5个小时绕它的母星转一圈，我们的地球是每365天绕太阳转一圈，也就是说开普勒 438b 的一年就是35天零5个小时。对了，还有就是科学家在后来的研究发现，其所在的恒星，也就是这里的太阳，与我们的太阳大不相同。开普勒 438b 的太阳每隔几百天就会爆发一次超级耀斑，这种耀斑辐射很强，杀伤力极大，威力能够使地球上的生命灭绝，因此应该不存在有生命存在的可能。好，第9个，比邻星 B。 它的名字之所以被称之为比邻星 B， 是因为它的恒星比邻星是距离太阳系最近的一颗行星，是我们的邻居。注意，比邻星与比邻星 B 的关系就好比我们的太阳与地球的关系，
它距离我们的地球约 4.2 光年，对比上面距离我们470光年的开普勒 438b 来说，比邻星 B 距离我们已经相当近了。这颗行星同样可能拥有液态水与岩石地表，而且也处于宜居带。比邻星 B 与它的太阳距离仅有700多万公里。生活在这颗星球上，我们会看到一个很大的太阳，并且在这个大太阳的旁边还会有2个看上去较小的太阳，也就是说在这里天空会有3个太阳。不过完全不用担心我们会被太阳烤熟，因为在这里没有昼夜交替，同样也没有季节变换，一面永远是炎热，另一面永远是冰冷的夜晚。而我们则可以生活在冰火之间的宜居地带，前提是这里的大气层要足够浓厚。对了，还有就是比邻星 B 每 11.2 天绕它的太阳转一圈，如果按照地球的纪年方式，这里11天就是1年。好，排名第8，开普勒 186F。 一听到又是开普勒，相信有些领导可能会有些混乱，怎么这么多开普勒？这些行星之所以有很多都以开普勒开头，是因为它们都是由一个名为开普勒的太空望远镜发现的，所以名字都是以开普勒开头，后面用代码区分。好，这个开普勒 186F 的大小与地球非常接近，整体只比地球大约 10%。 它位于天鹅座，距离地球约500光年，它环绕其恒星的一圈是地球的130天。同样处于其恒星的宜居带，据观测它可能也是由岩石组成，应该也会有液态水存在。整体来看，它与地球的相似度非常接近，可惜的是它的母恒星，也就是它的太阳，并没有我们的太阳这么强壮，它的太阳要比我们的太阳更小，温度更低，亮度也很暗，因此这颗整体非常接近地球的行星，地表温度应该会很低。在开普勒 186F 的表面，它的太阳在正午时的亮度仅仅与我们地球在日落前大约1个小时看到的太阳一样亮，因此这颗星球接受的辐射量要低于地球。虽然温度低，但是从整体来看，不排除出现生命的可能性。对了，还有一点，就是由于它与其恒星的距离比地球与太阳的距离更近，因此它的自转速度可能比地球慢得多，它的一天可能是几个星期，甚至是几个月。好，排名第7，开普勒 62F。它被科学家认为是适合生命生存的星球，被列为宜居带候选者。开普勒 62F 是一颗系外行星，据观测发现，它位于宜居带，它的表面由岩石组成，部分表面被海洋覆盖，但是由于它距离恒星最远，因此它很有可能是一颗完全被冰覆盖的行星。经过研究人员的模拟研究后，发现其大气厚度范围比地球厚12倍，足以阻挡其恒星对地表的有害辐射，大气范围也与地球相同，这里很有可能与地球有着相似的季节和气候。它绕其母星转一圈的时间是地球的267天，一年就是267天，有水，有陆地，有大气，还有季节变换，这无疑是为生命的诞生提供了一个很好的条件。遗憾的是，它距离地球约1200光年，对人类来说仍是遥不可及，遥远的距离也限制住了人类对它更深入的探索，以至于开普勒 62F 上究竟有没有可能会出现生命，至今我们仍不得而知。好，排名第6，格利泽 667cc。听它的名字就知道它不是由开普勒太空望远镜发现的，没错，它是2011年由欧洲的一台名为 HARPS 的高精度天文望远镜观测到的。这颗行星与地球的相似度高达 85%， 它距离我们22光年，位于天蝎座，这里的一年只有4个星期，上面的温度适宜，对地球生物来说不太冷也不太热，而且满足液态水的存在。这颗星球同上面的比邻星 B 一样，一面永远是白天，另一面永远是黑夜。还有就是，如果身处这颗星球上，我们的体重会增加。如果在地球上你的体重是150斤，那么在这里就会变成240斤，整整比地球重了 1.6 倍。这上面究竟有没有演化出生命，人类到底能不能承受得了那里的环境，谁也不知道。所有的数据都是推测出来的，我们能够亲眼看到的只有它的外表。好，排名第5，开普勒 62E。它距离我们大约1200光年，同样处于其恒星的宜居带。对于寻找类地行星的科学家们来说，开普勒 62E 的发现是令人兴奋的，因为它的大小与地球相近，空中有非常多的云层，这里的温度与环境都是温暖潮湿的。由于云层遮挡，科学家们还不敢确定云层的下面究竟是陆地还是水。后来通过分析得出的结论，开普勒 62E 可能大部分被水覆盖，很有可能是一个庞大的水世界。这意味着如果云层的下面如果都是水，那就极有可能出现生物，而且在这里可能潜伏着相当先进的水生生物。当然，这些都是我们人类的一些猜想。开普勒 62E 能够吸引这么多人关注的主要原因，就是这颗星球上存在水的几率要比其他的一些类地行星要大得多。同样，它可能出现生命的几率也要比其他的类地行星大，至少在我们人类的认知中，水就是生命之源。排名第4，开普勒 442b。
这颗行星于2015年被发现，它距离地球约1115光年，与地球的相似度高达 83%， 它的半径为地球的 1.34 倍，上面有液态水和大气，而且很有可能是一颗具有固体表面的岩石行星，平衡温度为-40度，没有四季变化。如果这颗星球上的岩石成分与地球相似，那么它的地表引力会比地球强 30%， 我们走在上面会感觉非常的吃力。还有就是它的自转速度比地球要慢得多，在这里一天的时间会很长，有可能长达几个星期甚至几个月。整体来看，开普勒 442b 同样拥有诞生生命的良好条件。难以想象，假如这些星球上真的有生命存在，它们究竟会长成什么样子？各位领导开放脑洞想象一下。我记得之前看过一句话是这么说的，就是人类脑海中能想象到的各种大型生物甚至恐怖的东西可能都是存在的，即便不存在，那一定也会有类似的东西引导我们的大脑，因为人类的潜意识里根本不会出现世界上从未存在过的东西。好，排名第3，格里泽 518G， 它被一个名为史蒂芬沃特的天文学家认为是100%存在生命的星球，他坚信在这个距离我们约20光年的星球上存在生命。格里泽 518G 于2010年9月被人类发现，它位于距地球20光年的天秤座，它的质量是地球的3到4倍。科学家们从它的质量分析可以确定它是一颗岩石行星，也就是说是有陆地的。它围绕着红矮星格里泽518运行，运行周期是37天，表面的平均温度可能在-12到-31度之间，地心引力接近地球或稍高于地球，极有可能存在液态水和大气。这里不会有日落和日出，一面长期受日照，非常炎热，另一面则永远处在黑暗之中，极为严寒。在两者之间的中心地带，或许可以找到适宜生命生存的宜居地带。这颗星球可以说满足了生命诞生的大部分条件，然而唯一不能确定的就是格里泽 518G 上是否有大气的存在，因此人们也无从得知其大气的结构。如果这里的大气符合标准，那么在这颗星球上是极有可能同地球一样有生命存在的。好，第2个，开普勒 452b， 它被科学家们称为地球的表亲。开普勒 452b 的直径比地球大 60%， 其表面的重力几乎是地球的2倍。它围绕着天鹅座的一颗类似于我们的太阳的系外行星运转，它的公转周期为每年385天，我们地球是365天，它与地球的公转周期非常接近。据科学家进一步的研究发现，这颗超级地球很有可能有着陆地跟海洋，它的表面与我们地球一样被很多云层覆盖，按理说应该是有大气层的。最重要的是开普勒 452b 的位置，它的位置在其母恒星的宜居带，就等同于我们的地球处于太阳系的宜居带一样。总的来看，它与地球的相似度很高，而且确实拥有生命诞生的必要条件。由于它距离我们太远，科学家们还不能对它进行更深的研究，以至于这颗星球上究竟有没有生命存在还不得而知。对了，还有就是它的距离，它距离我们的地球大约1400光年。如果用当前人类最快的航天器新视野号探测器以每小时55000多公里的速度飞往开普勒 452b， 大约需要2500多年的时间才能抵达。如果未来人类冷冻技术可以实现，想要去往这个超级地球也不是没有可能。好，排名第1，火星。黑土之所以把火星列到第1位，是因为以目前人类的技术来看，火星是人类最有可能实现星际移民的地方了。虽然它的条件并没有以上的那些好，但是它是人类绝对可以抵达的星球。不但如此，火星的一天与地球的一天非常接近，而且四季分明，只是季节长度约为地球的2倍。火星的运行轨道和地球的一样，而且它还拥有2颗天然的卫星。从目前人类对火星的探测，已经观测到火星上有类似地下水涌出的现象，而且两极存在大量的水冰，大气层也以二氧化碳为主，既稀薄又寒冷。如果人类可以把地球植物的种子放在火星上，并且可以使其成功的生长，在一定意义上，或许我们就真的拥有了属于人类的第2个家园。更何况火星距离地球的最近距离仅仅为5500万公里。对比以上那些动不动就距离我们多少光年的行星来说，火星无疑是人类实现星际移民的最佳选择。如果在未来的某一天，我们真的实现了火星移民，各位领导打算去那里做点什么营生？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兔点个赞，谢谢。